大家都准备好的时候，邵小姐，我们来开始做。哎，那个黑胶小妹点不去啊？你点啦，你得刚刚为了打你啊，7条，我放了就好了，先不用点啊，不用点黑胶哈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是在你已经判断客人的言行，你已经决定要帮他接的睫毛，应该要有3排，对不对？还有练习啊，我这1排接得完你就很厉害了。我们练习就先接1排，所以典型啊，你都已经决定才帮他做这样的动作嘛，好，好了哈，那开始喽。这个有的是从哪里拿？那个我是从下面拿，我就放了元素。哎，那个就是坏的，就放着就好。啊，我的不要弄坏的。好。老师，你的在哪里？考试那里。好，没关系。就往这。好了哈，这个人来了，我们已经决定做了这些动作。其实，在做这些动作之前，要先帮他清洁眼睛周围啦，哈。啊，因为我先这样，你们比较好操作。很出力诶，这是啥？丝瓜水。什么？丝瓜水，或者叫它清洁剂啦，因为它基本上用那个化妆水就可以了，它只是要去除眼睛周围的油分。如果那个人浓妆艳抹的来，你要先做什么动作？卸妆哈，所以叫客人不要，因为你要多花10到15分钟帮他做这个动作，看时间就是金钱，对吧？就是有时候很急，对吧？就不要那么麻烦，你就干干净净来，我比较好操作嘛。不然你用那个卸除液碗，我觉得比较容易掉，因为它油的，我没有再用洗面乳帮它洗1次嘛，我只是再把它擦干而已，所以接触力会比较不好。我觉得它会比较容易掉，所以就让它自己卸完妆再来就好。好，如果它是淡妆，跟眼睛周围是干净，就用丝瓜水就好了。好，喷湿，好。跟我一起这样做，这样比较明显啦，比较有记忆。喷湿的就好了。他在卸妆之后要做这个动作，把它眼皮部分擦，你就做啊，不然你会忘记哦哈。然后呢，擦主要是擦那个残妆跟油跟那个眼睛周围跟睫毛上的灰尘啊、油脂，把它擦干净。好，那个。专业的美睫师啊，你以后收钱了，你可以再买这一罐，它叫做清洁棉片，它的功能是去除那个睫毛上的油脂跟蛋白质哦。为什么要用这个？哎，那睫毛会变得比较粗糙，就像做指甲一样，好吧？所以它的睫毛的油性会，就是保护膜会不见，会接的比较好，比较持久啊，不容易掉。你可以买这罐帮客人用。其实它是圆的一片啊，我们都把它剪成1半，因为就够了。它性啊，一样，你又很爱钱，可是比较省啊。它性啊，那个高啊，哎，这样就够了啦。吃75片，剪1半就150片，150片要用1个多月的，还1次180 65折，很便宜啊。一定要用啊，用才会比较持久啊，哈，用好一点的人客，他就知道，哎，这个很 lucky 的，我以后刚才加的，我是说。这个不是擦周围啦，这是擦哪里？睫毛，它重点是睫毛。那么录给大家，因为你们还没有要收钱，不用用那么好。没有啦，你要买就自己买就好。当然你要接你朋友，你也可以用。擦睫毛啦哈，一波睫毛我们假装这样，它是不是当？不管你用清洁液还是那个清洁棉片，它都湿湿的，对不对？要怎么办？要怎么办？用嘴吹。有个吹风球，你们是有一个吹风球。好，对，打开来啊，吹一下，让你才有印象。好，吹干了哈。吹干怎样才干？摸一下就知道它有没有干了，因为真的人他很容易分辨嘛。还喷出来，不能打，没有打，不能打，忍着点口水。这个动作都很重要，每一个动作都很重要，为的是让你。嫁接的时间延长，客人才不会有客诉哦，因为你至少要给他撑1个月啊，没有掉1半嘛，哈，1个月1半是正常的啊，哈，那是因为他睫毛断了才跟着断的，他不是因为黑胶掉了，那黑胶不粘了掉的，哈。